什么困难事勒的裤腰带啊，17年没涨过工资啊，同志们啊，我们愣是把原子弹氢弹给搞出来了，那时候谁管得了中国啊？如果我们没有核武器，现在要发展核武器，我看这问题还大了呢，是不是？没有核武器，说实在的，这个东西毛主席从开始他就说了，哎，我们不首先使用，但是我们有和没有不一样啊。当时的陈毅外长当时兴奋地说，有了这玩意儿，我这一说话腰杆就硬了。